喂，哇哦，这么小，呵呵。Hello，大家好，我是小浩。今天我们就来开箱这个乌鲁托罗曼布莱扎布莱扎奥特曼的简易版手镯变身器。好旁边这个这个邓紫棋的这个专辑是我自己要买的。这个的话呢，就是过后我会再拍一个影片或者是短视频啊。然后这个我先放一边，这是我自己喜欢的。然后这个才是今天最主要要开箱的。然后我没有想到现场会有卖。那现在就来开箱吧。好，我们首先来看一下包装吧。包装的话呢，就是 Ultraman Bandai Namco， 然后这个价钱表，然后 Blazer， 然后手镯我不会念然后这是迷你的简易版本的变身器，然后远古公司，然后万代，旁边的话呢，也就是布莱泽的这个标志啦，图案啊，变身器啊，就这样了，然后还有这个一样，还是这个在嘎拉蒙那个开箱的时候就有说的，那个 YouTube 的那个官方频道二维码，然后它的这个手镯这一个，后面的话呢就长这样的啦，就是一个变身器和一个手镯，然后3岁以上，那我们现在直接来开箱吧。对了，下面和上面是长这样的，这是下面，这是上面，这个侧边的头超帅的。好，直接来开箱吧。好，现在我们就来打开吧。刚才我在撕掉这个贴纸，哇，这个贴纸够大个，哇操！哎呀，那工作人员怎么粘这么大个贴纸？就这么怕有人会偷吗？这么小一个贴纸，官方贴的，来打开吧，嘿，里面是个泡泡纸，我还第一次看到2个不一样的颜色，喂，哇哦，这么小，太小了吧？哇，小朋友呢？直接按个按钮，这个直接拔下来就好了。这个你要拔和拔，这个你要拔下来，哇，都可以。哎呀，多么的牛逼！没声音了吗？白痴哦，没声音了。我以为它有声音，然后没有光。好，那我们先把这个给套上去吧。我没想到它居然真的是这么烂。好，然后这里的话呢，就是写这个 Made in China，可以的。哇，这扣具居然这么大一个，哎呀，很信，太小了吧？这也太小了吧？这个套在我手上真的可以吗？等一下，这我套反了，这么小一个，我操！哇，这个真的是给小孩子，给小孩子戴的。你们看，像连灯光都没有，这样子变身了，超小一个，拜托，也太小了吧！而且连灰石的，连放灰石的那个都没有，这么的小个也太可爱了吧！我们来看一下原版的，原版的是这么大一个，哇，差别也太大了吧！那我们现在试一下，看一下细节到底是怎样。好，它也就是这2个啦，一个是 DX， 一个是简易版。我没想到这个简易版是真的那么小个，而且连个放个灰石的这个空缝都没有，而且连声音都没有。然后这个带我先，这个带还不错啦，这个先放一边啦，因为会有点档位。然后这个就是原版的啦，然后我们来看一下细节吧。正版的细节的话呢，这个涂装是非常滑润的。简易版的这一个也是差不多。DX 的话，
按钮的话，质感的话，按钮的质感，这个要大力，然后这个非常小力就可以按了，然后这个就是一个贴纸，没有怎样。然后我们看一下透色的部分吧，正版的这个已经很透色的了，然后这个更透色，算都一样透色了，然后我们来看一下放进灰石的部分吧，开了机，放进灰石。超小个的好吧，这个这么小个，不过它还可以弹开，这个硬拔是打不开的，这个硬拔是打不开的，然后一定要按按钮，然后这个起码有声光，有变声音效，也有灯光，可是这个呢，我以为它有音效，但可是。它只是没有灯光，因为看得出嘛，简易版通常都是不会做灯光的，但可是我没有想到它连音效都没做，它这个比简易版还要简易，哇，这个实在是太厉害了。不过这个质感摸起来是真的蛮不错的，蛮滑润的。不过在 DX 的方面的话呢，摸起来也是蛮滑润的，但可是细节的话有点像那种石头的感觉，很像真的是那种石头所做的那种变声器，然后这个完全就没有，这个完全就滑润的，然后它这个细节，两边都是一样透色的，没有办法，不过起码这个是有灯光的吧，有音效有灯光 DX 的，然后这个呢什么都没有，就真的是一个空壳给小孩子玩爽的一个东西，真是什么都没有啊，也太烂了，还要花我44.9哇，这个真的是给小孩子所玩的版本，不过这个的话呢，这也完全是硬塑料啦，透明的硬塑料，然后这个的话呢，就是也是硬塑料，但可是没有那么的透明，哎呀，丢了，哎呦。话说回来，这个我如果倒反放的话会是怎样？毕竟连 DX 都做不出的东西，我简易版应该做得出吧？还真不错。好吧，把它拔回去，放回去。好啦，那么今天这一款简易版本的布莱泽这个乌鲁托拉曼布雷扎的这个简易版变声器就到这里啦。我没有想到它是简易到连它的那个音效都没有。那么好，如果你们喜欢这一部影片的话呢，记得帮我点个赞，还有订阅我。谢谢收看，我们下期影片再见，拜拜。很信，唉，变个寂寞，真的是变个寂寞。